Hey guys, 我跟团队努力了一年的单字库 app， 过年后就可以下载来玩咯。Hey guys, what's up everybody? 这个是哥伦布文法库。So, I have gone to Japan 跟 I have been to Japan 是一样的意思吗？其实不是哦，意思很接近，但是如果你弄反的话呢，就会觉得哪里怪怪的，就跟今天的背景一样啊，是不是觉得哪里怪怪的啊？对，就是因为我弄反了。嘿，啊，这样就舒服多了，对不对？是舒服多了，但是没有比我想到这个比喻的时候舒服。所以今天我就来解释一下吧。Have gone to 跟 have been to 的差别，说读照。And we're starting right now. 十秒钟自我业配时间。如果你想学好英文发音，可以去 columbus.cool 看看我的发音课程。或者如果你想轻轻松松一次搞懂英文文法，可以去 grammar.cool 上我的文法课程哦。So, 30秒文法时间。这两个句子呢，都是想表达完成了某件事的。因为你看，他们是用完成式 have 加一个动词，而那个动词呢，是一个过去分词或者 PP， 这边是用 go 的过去分词，因为 go went gone 就是你以前要背的这些的第三个呢，就是过去分词是用这个 gone， 然后这个 be 呢就是 be 动词的过去分词。 OK， so 两个句子呢都是想表达你完成了某件事。好，文法说完了，你可以缓身了，因为我现在要讲他们的差别了。 So let's say 这边有一个时间轴，这边你是去日本，然后你就待在日本嘛，然后这边呢你就回国了，离开日本了。 Now have gone to 呢指的是去的这个动作， so 去的这个动作完成了。而 have been to 呢是指整个去日本的整个经历，整个体验已经完成了。再来一次哦，因为这个很重要。 Have gone to 是完成了去日本的动作，而 have been to 呢是完成了整个去日本的经历。我现在给你一些实际的例子吧。如果你爸爸问你Yo, 你在哪里啊？ Where are you? 然后你想说，哦，我去了日本。你应该说 I have gone to Japan 还是 I have been to Japan 呢？答案就是 I have gone to Japan， 因为你想强调的是你去了日本吧，而且你又还没有回来，所以用这个 I have gone to Japan。 回答这个问题呢就不能用 been 的。 OK， 但是我们现在换个问题哦。What countries have you visited? 去过什么样的国家呢？你要用哪一个呢？ I have gone to Japan 还是 I have been to Japan 呢？答案就是 I have been to Japan， 因为你想表达的是我有去日本的经历。那严格来说呢，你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如果你说 Oh, I've gone to Japan， 不能说你错，因为你的确有飞去日本嘛，它还是 get 到差不多的意思。但是你在表达你的 experience， 你去过什么国家呢？Been to 是自然很多的。 OK， so 希望你现在清楚多了，这个就是 have gone to 跟 have been to 的差别。其实如果你想深一层啊，这两个动词的用法里面呢， gone 的用法是正常的，因为 go went gone 就是去的意思啊，所以当然就是指去的这个动作啊。反而呢是这个 been 这个 be 动词的用法很特殊，这里的 be 动词竟然是指有过某个经验的意思。诶，be 动词不是是的意思吗？为什么也有这个意思？很莫名其妙，对不对？搞到大家都很头大。不过、啊、其实也不意外啦，毕竟呢 be 动词就像英文界的醋。小时候呢，我以为醋是用来吃的，之后会发现妈妈会用它来洗衣服，爸爸会用它来除草，所以 be 动词就是英文界的醋了，很多用途，很多变化，而且很多你本来想不到的用途。然后呢，如果 be 动词就是英文界的醋的话呢，我觉得 have 就是苏打粉吧，然后 do 就是 WD-40 吧。好，然后现在呢，我想跟你说一说一个常听到的迷思哦。我常常会听到一些教学士说，哦，这个简单啦， have gone to 就是你人还在那边， have been to 就是你人已经回来了。这个呢好像是一个简单又好记的一个小规则，但是哦，通常它是正确的，不过不一定，所以呢要非常小心哦。我建议你不要用它。我现在来举两个反例哦，然后我们把我们的主要的框架拿回来。首先呢，我们说一说这个 I have been to Japan。 Now I have been to Japan 是说你去日本的经历嘛，所以当然啦，你说 I have been to Japan 的时候呢，通常你已经离开日本了，你只是在讲你的经历。不过不一定哦，你人在日本的时候能不能说 I have been to Japan， 或者 I have been to Japan 2 times before， 绝对可以啊。所以你人在日本的时候还是可以用 have been to。 我再给你一个反例吧。
如果你老板叫你去日本去拜访一个客户，然后你回国之后呢，某天你老板问你 Did you go yet? 你去了吗？你在这里应该说什么呢？ Yes boss, I have gone to Japan 还是 I have been to Japan 呢？其实啊，两个都可以。你可以说 I have been to Japan 呢，因为对啊，我整个去日本的旅程已经完成了。但是你也可以说 Yeah, I have gone to Japan 就是有啊老板，我有飞过去了。 Yeah, so 你人已经离开了日本，你还是可以用这个have gone to 了。好，所以我的结论呢，就是如果你想搞懂 have gone to 跟 have been to 的差别呢，如果你真的搞懂这个框架，什么gone 就是去的意思，然后 been 就是讲整个体验，你懂这个框架的话呢，以后就不用再烦恼这两个动词会搞混啦。 But guys, we are finished. So 如果你想得到今天影片的讲义呢，下面会有个连结下载的，然后下个礼拜呢，我会教你如何念出这些看起来超难念的单字，怎么念得漂亮哦。如果你不想错过的话，就帮我按赞，然后订阅哦。我的完整发音课程在这里 Columbus.cool， 文法课程在这里 Grammar.cool， 想学就去看看吧。 But guys, I'll see you next week. But until then, keep it cool.